今天咱俩吃猫山王榴莲。哎呀，你看甜里边是，这小样，对，大口吃，啊，还挺腼腆的，今天还软糯臭甜。哎呀妈，太臭了，我可吃不下去。蛋蛋好爱吃啊，蛋蛋跟蛋爸一样喜欢吃，是不是？一会儿那个给蛋爸吃点啊，蛋蛋给他留块啊。哎，吃，哎呦天，真幸福这小孩呀，真幸福。不吃了，那你剩下这谁吃啊？不吃了。哎，好宝，吃这小干啊，没事的。太幸福了，蛋蛋，臭钱臭钱的。啊，好了好了吧，连盒不吃了，盒不吃。